三坝是1962年建厂，当时来自全国18个省市369名创业者集结到三坝。我的爷爷、我的父亲和我都是三坝的武林人。当时的三坝已经荒凉了半个多世纪，就是因为交通工具不方便，他们只能在就近搭一些地印子、后马架子，确确实实像孩子一样保护着每一棵树苗。一代人一代人传承，人工林拔地而起。我的爷爷、我的爸爸都把自己的一生就是奉献给三坝，作为第三代武林人，把自己的青春奉献给三坝这片土地，我觉得很值。新冠疫情刚发生，但是一瞬间我们的医护人员基本上就把这个名额一下就爆满了。我是党员，遇到这样的事情是该我们先上的。我们组织了一个131个人的队伍，其中40%是重症医学科的医护人员，在最近的距离和死神搏斗的这一群人。整个火焰山和雷神山施工期间呢，我们总共成立了32支党员突击队，不计报酬，不讲条件，把每一个党员和志愿者就安排到每一个单元，物资买回来我们要一家一家的送。我们是社区里，我们尽最大的努力组织了一场全民的救助，不遗漏一个病人，不放弃一个病人。他那个梯田坝是不够吃的，生活比较艰辛，每天都是风吹日晒的，没有什么其他的收入。作为一名共产党员，作为一名驻村干部，我愿意花几年的时间去改变一个村子。后来王爱兴来到我们安泽科，说要把这个理由赶上去，当时村民就不相信，王爱兴一次又一次挨家挨户的去说。一个月开2次村民大会。组织全村村民成立了一个乡村旅游发展公司，维护好你的房屋，维护好你的梯田，然后你就可以拿到分红。现在的话不仅能分红，而且我有一份固定的工资，我还高兴，有了家就有了工作，有工作的地方就有了家。和埃塞俄比亚、吉布提政府一起建成了非洲首条中国标准跨国电气化铁路。我在桑基巴尔纳兹莫加医院妇产科工作了1年。我在非洲
参与了武装码头的建设。我们同仁院的专家们经常会参加各种各样的境外的光明行动，也是这样一种公益性的活动。我和我的同事们一起迎接了10000多个新生命，我们在他们身上也学到了很多东西。苏丹、南苏丹执行过5次维和任务。我在南苏丹朱巴执行5期禁区巡逻和人道主义救援任务，修建桥梁，在当地村庄开挖水井，难民营人道主义援助等任务，保障了任务机补给线的畅通。我觉得如果能为当地的民众带去安全感，我的付出是值得的。和平真的太来之不易了，我们应该好好珍惜。和平真好，繁荣真好。在和世界舞蹈界对话的时候，我们一方面把中国优秀的舞蹈传播给世界，同时也用我们的舞蹈告诉世界当代中国人对和平和友谊的态度。这些年我征战在赛场上，同时也向世界传递中国的体育精神。人类的这个文化的历史，实际上也就是文化交流的历史，那么实际上是呈现了一种你中有我，我中有你的这么一种状态。中国共产党愿同世界各国政党，同世界各国人民一道，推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，携手建设更加美好的世界。